今天晚上所播出的这2集，我是真的特别喜欢这一段的一个表演。这一段的表演在我看来是可以用来逐帧分析肖战的一个演技的，他演的真的特别的好，完全演出了那种故人重逢，不敢相信又内心郑重，各自沦落之伤的那种感受。因为白天看到鸡伯伯时不能够相认，所以他利用晚上的时间来找鸡伯伯。而此时的鸡伯伯其实也是沉浸在自己的一个世界当中，然后利用我们说休憩黄龄的一个话题，2个人开始了聊天。我们会发现，在这一段聊天当中，藏海的脸上其实是一直浮现着淡淡的笑意的，而这个笑意其实就是藏海面对自己亲近的人的时候才会有的。所以此时的这个微笑，我真的觉得特别的妙，因为完全符合角色所处的一个物理空间。因为这个时候旁边没有任何一个人，只有他和鸡伯伯。同时他也易了容，他也不担心自己被鸡伯伯认出来。当鸡伯伯说这种防虫方法因为过于冷而没有被沿用的时候，我们会发现肖战的眼神一下子就变了，变得比较落寞，因为没有人比他更清楚这个方法是他的父亲想出来的，而且这么实用的方法如今却没有沿用，父亲的技能没有被延续下来，所以说他的内心是非常的失望跟落寞的。所以说这一出的表演，眼神的转换非常的丝滑，但片刻他的眼神又变得异常的坚定且平和。他说，好的法子永远不会过时，取代这种老法子的不过是不同的材料了罢了。是的，他不就是正在用自己的实际行动去传承他父亲之前的这个法子跟技能吗？但是随即他又将头低了下来，陷入了沉思。我想此时此刻的藏海是无比的思念他的父亲，但是这种思念是不能够让任何人所窥探到的。当鸡伯伯说藏海很像自己的一位故友，藏海他心知肚明鸡伯伯说的就是自己的父亲，但是他却故作冷静的问，你的朋友是谁？他现在在哪里？而当鸡伯伯说他的朋友已经不在的时候，我觉得那一刻的表演真的非常的细节且生动。注意看，藏海的眼眶瞬间变得通红，眼睛眨得相对比较频繁，喉结上下滚动。此时此刻，他其实在藏伯伯提到自己父亲的去世时，他是非常的想要落泪的，因为他也想到了自己的父亲，然后他没有想到除了他之外还有人记得自己的父亲，但是他不能够落泪，所以他只能强忍着眼泪，把这个血泪一起往回咽。我想藏还没有哭出来，但是屏幕前的你跟我应该都是泣不成声的。而这段戏的结尾是鸡伯伯问他，你一身好本领，为什么要为这样的人而卖命？藏海说，我不是为他卖命，我是为了我自己。当时他的双眼望着远方，眼神又变得十分的坚毅，而那一刻蛰伏10年只为复仇真的具象化了。就这短短几分钟，藏海的情绪经历了相当复杂的一个变化，但是肖战凭借扎实的台词、灵动的微表情、丝滑的眼神转变和恰到好处的语气，非常精准的去演绎出了藏海在这短短几分钟之内异常复杂和多变的一个状态。很多人大部分时候都会将那些大开大合的桥段当作名场面，比如说撕心裂肺的痛哭、大喊悲怆的那种捶地等等。但是在我看来，越是平静越是波澜不惊的戏份更能够彰显演员的一个实力。就像大家在前4集当中非常喜欢的几段戏份，一个是藏海在解机关时一边平静地叙述自己家族的一个惨案，表面上波澜不惊，但是实则他的脖子是青筋暴起涨红的一个状态。包括他在告别师傅时，上一刻还沉浸在师傅已经去京城的那种悲怆之中，而当下一刻星斗师傅喊他智奴时，他却一脸平静地说，智奴是谁？我是藏海。所以哪怕只有仅仅7集目前播出，我是真的认为肖战通过藏海传已经完成了从偶像派到实力派的一个境界。因为在藏海传当中，他好多的戏份都是可以拿出来逐帧分析和审判的，所以那些还在叫嚣着偶像流量的黑子真的可以闭嘴了。很多人都觉得第10集的藏海十分鲁莽，但是我想说，你们真的错过了太多的细节。第10集在我看来就是完美的一场攻心计，藏海下了一盘大棋，直接骗了平津侯和铁面人。首先，藏海在密室发现了1条蛇眉铜鱼，但是他比谁都清楚，当时平津侯在他父亲身上拿走的是3条，那聪明如斯肯定就猜到了另外2条鱼应该在别人手上，那就意味着他的敌人不止平津侯一个，那都是敌人了，他怎么可能只杀平津侯一人呢？所以他当下要做的就是套出另外2条鱼到底是在谁手上。那藏海为什么要进密室？那这边呢，一定要给大家捋一下时间线。其实是藏海先收到了威胁和毒酒，但是我们会发现，在收到毒酒之后，他在期限内什么都没有做。为什么什么都没有做？因为他有一个目的没有达成。要知道，这是平津侯的侯府，这个毒酒和这个威胁这么轻易的就送进来了吗？他想要试探一下这个东西到底是怎么样当做礼物出现在了他的屋子里，所以他决定进密室去
探一探，在这个侯府是不是有人在监视他。但是他是真的没有想到会在密室看见自己已故的爹和娘，不然的话，在他还没有取得平津侯的信任的时候，你们会觉得他会大张旗鼓的去密室吗？这是压根不可能的事情啊。那有人要说了，那他会不会是在密室见到他爹娘的悲惨遭遇之后，心性一下子崩溃了？你们要知道哦，藏海在下山之前已经经过了铁面人的一个考验，他可以非常好的去控制自己的情绪，不然你们会觉得他是如何在边解机关的时候边平静的说出自己当时家里的灭门的一个惨状呢？或许当时爹娘的悲惨遭遇对他的冲击力很大，但是你们不要忘记，在走出密室之前，他是将蛇眉铜鱼归位之后，然后给自己的爹娘磕了一个头，说请他保佑自己能够完成这个复仇。所以有如此坚定心性，能够快速压下自己情绪的人，怎么可能做那么鲁莽的事情呢？接着就是藏海秀操作的一个时候，他把毒酒拿着思前想后了一个晚上，然后决定要刺杀平津侯。但是他这边并不是为了真的要杀了平津侯，而是想要试探一下铁面人有没有在自己的身边安插眼线监视自己。果不其然，在那个威胁日期要到的前一天，他在街上溜达时被关峰打晕给带走了。他醒后做的第一件事就是跟关峰去确认那个毒酒是不是他这边的人送来的，而得到的答案是否定的。那此刻在藏海心中其实差不多铁板钉钉，知道这个毒酒其实就是平津侯用来试探自己的。但是关峰的出现太过于巧合了，你们真的觉得藏海对他没有防备吗？是有的，但是他从关峰对他的那一些陈述当中，其实是知道关峰本人可能也是被某一方势力安排进来的。但是他不敢确信的是，这一方势力到底是平津侯这一边的，还是铁面人那一边的。再加之他从关峰的口中得知了那一天父亲回来的一个确切方向，所以他心中有了第三个试探。试探的是什么呢？就是关峰到底是哪一方派来的。所以他就借着这个机会带他们去了所谓的刘贤墓。你们想一想，有谁能更比藏风知道自己父亲藏东西的一个习惯呢？那他为什么要带着关峰和石雷去刘贤墓呢？因为他知道双方的人都在找他父亲带回来的那个东西。那自己带他们过去了，一方面就是抛出的一个诱饵，同时也打消了他们对于刘贤墓的一个顾虑。我猜测啊，那个东西肯定是跟刘贤墓有一定的关系的，只不过藏海没有表现出来。我们可以发现，在下墓之后，藏海在墓中其实一直有在观察着我们所说的石磊，而且在那个乌龟打开的那一瞬间，石磊的下意识的动作是保护藏海，这太匪夷所思了。第一次见面就这样的保护，那其实这个时候藏海就100%确认这是铁面人让他过来的。因为平津侯是不知道藏海的真实身份的，他也不会专门找一个人来保护藏海，而铁面人那一边不但知道他的真实身份，而且一直想要培养藏海起来，达到自己的一个目的，而其中一个目的就是去消灭平津侯的那一方势力。那这个时候派一个人无意的去保护他，那再正常不过了。那在确认了铁面人一直都是有安排人监视自己之后，藏海走出了他的第4步，就是去刺杀平津侯。要知道这边根本就不是鲁莽行事，当时在密室当中看到自己父母的尸身人皮的时候，他的确是痛彻心扉，恨意滔天的。但是他很快的冷静了下来。你们想一想，这是何其坚韧的一个心智，而有着这样心智的人，怎么可能在时隔1、2天之后又做出刺杀之举呢？特别是他在刺杀之前还到书店去给自己的高明师傅送了信。其实他做这一切的目的就是想要告诉铁面人，我心态崩了，我要跟平津侯同归于尽，你们不管有什么计划，那到这里你们的计划就要崩毒了哟。他的目的其实就是逼着铁面人现身，然后来跟他交谈，从而套出另外2枚蛇眉铜鱼可能在谁的手上。这个香炉刺杀真的是太小儿科了，而藏海的表现跟他前面以往所有的表现都不一样，不停的用眼睛去瞟香炉，然后不停的擦汗，就差把做贼心虚给写在脸上了。那做这一切的目的其实就是为了引起平津侯的一个怀疑。为什么？因为他知道铁面人想要让他的计划继续下去，那就一定会保他的命。他确信这个香炉肯定是没有问题的。那香炉没有问题的情况下呢，他就是借由铁面人的手，其实就消除了平津侯对他的一个试探。果不其然啊，香炉里的机关被破解掉了，东西被拿走了。
祭祀结束之后，藏海回到房间问丫鬟的话，其实并不是在探寻一件事情，而是在确认一件事情。他跟着那个车跑出去，是因为他知道今天晚上铁面人应该就会来找他了。果不其然，铁面人出现了，而他跟铁面人这一边的交锋，就是今天晚上的另外一个亮点，太精彩了。大家是不是觉得他跟铁面人掏心掏肺去诉说自己在密室见到父母尸身之后的痛苦跟悲愤，恨不得想要跟平津侯同归于尽的那一段特别的真？对呀，那本来就是真的呀。只有真正的坦诚内心，才能够利用情感去骗取别人的信任呀。大家难道真的不觉得这一段跟当时六出师傅教他的时候很像吗？只能说咱们的藏海真的学到了，也用的炉火纯青呢。毕竟有什么比真话更能够骗人呢？果然啊，铁面人上当了呀。当他看到藏海当时的状态的时候，他就直接说了，你的仇人不止一个，还有其他2个。大家也会发现，在铁面人先说了他还有其他2个仇人的时候，藏海才说了蛇眉童女的事情。而我们也发现了，在听到蛇眉童女的时候，铁面人变得有点不一样了。那么警觉如藏海，他难道察觉不到吗？在铁面人那边得到了自己想要的信息之后，藏海带着那瓶毒酒去找到了平津侯，而利用这一场所有的局，他再一次加深了平津侯对他的一个信任。因为在平津侯面前，咱们的藏海可是一直都是小白花的一个人设呢。但是这一段从门里出来的眼神转换，真的是我头皮都麻了。太厉害了，所以这一切都是藏海的一个局而已。他把所有人都设计了进去，包括他自己，还有我们观众。有一个是一个，大家都在演，都是千年的狐狸，那玩什么聊斋呢？就这个藏海传，爽。